这个是 G008的安装视频。打开的配件呢就是这样。第一步呢，先找到这个东西，这个底角，然后找到这个配件，这个孔，这样把底角给它套上去。套上去之后，然后就是这个立柱，4根立柱。4根立柱它是不一样，你看到这个后面那一根呢，它侧面有2个孔，这个是在后面装。前面这一根呢，它是没有的。然后安装呢，就是把这个放在这个位置，这个是属于前方，把那个放到后面这个位置，那边属于后方，就是这样。安装的时候，把这个铁片就是垫在这个下面，加固片。它这个螺丝呢，就是这种螺丝，有个方形棱角，从下面插上去，这个棱角会正好卡住这个方形的孔里边，然后上面用螺母把它给固定上就行了。装完这第一步之后，找到这个配件，这个是放在最上面，它也是有2个螺丝孔，螺丝孔呢朝下方。前边这个位置先不要固定，先固定后边。也是拿一个加固的长方形铁片在上面，它和下面固定是一样的。对，就是这样，把螺丝给固定上。固定完之后呢，就是这样，装好了就是这样。这等于说是一侧已经装好了，分别把2侧都装好之后，再安装下一步。这个等于说2侧都安装好了，前面这个螺丝不要固定啊，不用上螺丝，就是后面螺丝给它拧上就行。这个螺丝呢都不要固定紧，固定紧的话后期安装的话比较麻烦。就这样固定上之后，现在安装这个配件，就是后面拿着安装这个。这个先安装一侧就可以了，这一侧呢先不用管，先安装这一侧。安装呢也是一样，这个铁片夹在外面，螺丝呢还是用这种螺丝，就是穿进去，这样把它固定紧。先固定这一侧，这一侧先不用管，先固定紧就可以了。这个2侧都拼接在一起了，本来是想先装一侧，最后再把它连在一起，但是人少的话得一直扶着，比较麻烦。所以说呢，这样比较简单，就是2侧直接用下面这个连起来，这样人就不用扶了，它也不会倒。然后再装呢，就是上面这个配件，就是框内这个配件，在后面上面装着。你看，就是后面这个配件，它这个是有个这个装螺丝的这个位置，这个是在下面的，朝下面。上面这个就是这个立柱上2侧那2个孔，就安装在这里。这个固定还是一样的，用这个铁片夹在外面，螺丝这样穿进去固定紧，2个螺丝。然后螺母在里面拧上就可以了。装这个红色的这个把手，它这个方向，主要是它算热，它这个因为有个斜上，它是朝内或者朝外都可以。它就是也是扣在上面，上面有螺丝孔，这个地方就不用加电线了，用这个螺丝还是用那一样的螺丝，把它给固定上就可以。
中间2颗，固定好就好。这边装好之后呢，就后面高拉，找这个配件，放在这里，垫片垫上。螺丝呢，还是这一样的螺丝，固定上就可以了。装好了之后呢，把这个这里头，这个螺丝呢就换一种螺丝。这个头上有个孔，这种螺丝长的这种有2个，这叫内六角螺丝，一边一个，这里一个。插上去，这边用螺母拧上。这个固定完之后呢，就拿这个滑套，这个它有方向的，这里有个螺丝孔，这边没有孔，螺丝孔是朝上，这个部位是朝后，这样套上去，就是这样。就放这里，装这个配件。最上面这个滑轮组的配件，上面呢这个地方扣在上面这个孔这里，这地方还是穿进去，还是用刚才内六角螺丝固定。